好，看一下啊。那么刚刚呢，我们给大家说了一下这个安装的过程，然后呢，也把配置文件呢拷贝到了这个目录下方这个文件啊。下面呢，我们就给大家说一下这个 Redis 这个配置文件啊，它里面的一些核心的配置项啊。我们给大家打开，直接在这里面啊 ，sudo vi-etc 下面的 Redis 下面的 Redis config 啊，这个呢就是它的配置文件。那么打开这个文件呢，你需要有一个管理员的权限啊，叫做 sudo。那么，然后呢，我们给大家看啊，首先我们要给大家说的第一个叫做 bound 啊，这个配置项。那么这个配置项呢，它后面呢写一个 IP， 就是你绑定哪一个 IP 啊，绑定哪一个 IP， 默认绑定的就是这个 127.0.0.1 啊。这个呢，我们给大家看它在哪啊，然后就在这个地方啊，你注意，这就是它的默认啊，这个默认呢就是绑定 127.0.0.1， 哎，就绑定这个 IP 啊。然后下面呢还有一个 port 啊， port 呢是绑定这个哪一个端口号啊，哪一个端口号。那么这个呢是在它的下面啊，在下面看到这个 port 啊，这个呢就是绑定这个启动的时候绑定端口号，那么默认呢就是这个6379，哎 ，MySQL 默认的是3306啊 ，Redis 默认的是6379。好，这是这个配置项啊。然后呢，除此之外，下面还有一个、啊、叫做这个配置项啊。那么这个配置项在哪呢？我们给大家看一下啊。然后你注意，好，在这边啊，在这边，哎，通过这个配置项是配置干嘛的呢？哎，它呢是你启动这个 Redis 的时候是否以这个守护进程运行。什么叫守护进程讲过吗？啊，对吧，就是在后台啊，它不占用不阻塞你这个命令行的终端啊，就类似于一个后台的服务啊。那么然后呢，这里面你注意啊，你如果是新安装的话，你默认的这个配置项呢它叫做 yes 啊，那我们推荐大家你写为一个默认的是 no 啊，默认的是 no， 你给它写为一个 yes 啊，默认它不是作为一个守护进程启动的啊，你给它写为 yes 啊，就让它呢启动的时候以服务进行启动啊，就在后台。那么这是这个啊，然后再往下呢叫做 db file name 啊，我们说这里面呢有一个叫做 rdb 对吧，那么就是啊，它进行数据持久化的时候，它把它的数据写到哪一个文件里面，就写到这个文件里面啊，叫 db， 这个配置项呢叫做 db file name 啊。那我们给大家看一下这里面在哪啊，这里面DB file name 啊，然后你会看到这里边就有这个东西啊，它写的这个东西呢就叫 DB 点 RDB 啊，就是它会写到这个文件里面啊，写到这个文件里面。然后呢，下面呢还有一个叫做 DIR 呢是配置你这个我们的数据呢持久化的时候要写到这个文件里面，但这个文件在哪个地方创建啊？这里面呢就是指定你创建的这个目录啊，创建这个目录。那么这个呢，你看到默认我们这边写的是什么呢？写的是点斜杠，对吧？代表呢是这个当前目录进行创建啊，就是我当前这个配置文件在哪个目录，这个文件呢就在哪个目录里面。这个文件呢你不需要生成，它帮你自动建啊，帮你自动建。但是呢，如果你按照我们上面的这个配置，对吧？你把这个 DIR 呢给它改成这个VR lab 啊，下面 Redis， 那么你的 VR 目录下面的 lab 呢，下面是默认是没有这个文件的啊，没有这个文件你就要把它建出来啊，没有这个文件夹，哎，这是个文件夹，你要把它建出来。比如说我在这边写一下啊，然后呢我们再斜杠，然后呢写上 VR， 写上 lab， 然后呢写上一个 Redis 啊，那么我要指定这个目录，指定这个目录之后呢，你看到这边我直接 cd VR 下面的Lab 啊，然后呢我进入这个 Redis， 哎，我这个是有了啊，你们的没有的话你就要把它，我这是有了啊，你没有的话默认呢你们的是没有这个目录的，没有的话你就要把它建出来啊，把它建出来。 OK， 那么这是这个啊。然后除此之外呢还有一个叫做 Logfile 啊，那么它在后台启动的话，它接收这个操作的一些信息，就像我们的 MySQL 日志文件一样，它会把它写到一个文件里面。你 logfile 这个配置项呢，就指定这个文件呢写到哪里。那么这里面呢，我们给大家找一下这个地方啊，叫 logfile。那你就会看到这边默认是没有写，对吧？那么你可以写一下，比如说我写上 vr， 然后 log 写上一个
Redis 啊，有一个 Redis server 点 log 啊，那么它的日志信息呢就会写到这个文件里面。那么默认呢你的 VR 下面啊 ，VR log 下面啊，默认你的是没有这个 Redis 的，对吧？我们这个我看一下，我这个是有的啊。默认的你的是没有 Redis 的，没有的话你就要把它把这个目录呢给它建出来啊，给它建出来啊。我这里面已经有了啊，就是我这个啊。OK， 那么这里面呢就是指定啊这个日志文件写到哪里，然后除此之外下面还有一个叫做 database 啊， database 呢是它的数据库。那么在我们的 Redis 启动之后呢，默认呢它有16个数据库啊，16个数据库。哎，这个我们可以给大家看一下这个配置项啊，找到这里面，然后在这里面，哎，好，哎，找到我们的这个 database 啊， database。好 ，OK， 那么你会看到这个配置项叫做 database 啊，然后呢后面写一个16，哎，就指定啊，默认呢它有16个数据库。那么这个数据库呢，它有编号啊，它的编号呢是0到15啊，0到15。好，那么这是这些配置项啊，然后呢还有一个叫做 slave of 啊，这个 slave of 我们现在用不到啊，叫做 slave of 啊。那么这个是在哪呢？这个在这边啊，你注意默认它这边没有做一个配置，哎，这一部分呢，我们一般去启动这个Redis 的时候呢，你不需要设置这个东西啊。什么时候用到？在我们去设置这个主从的时候，我们才会用到这个配置项啊，配置项。OK， 那么这一部分的话，就我们给大家说 Redis 配置文件里面的一些核心的配置项。那么 bound 指定你要绑定的 IP， port 呢是指定端口号，哎，这个呢是指定它以守护进程呢在后台运行，这个是指定你这个哎数据持久化的时候，数据呢写到哪一个文件里面，然后这个 DIR 呢是指定上面这个文件在哪一个目录里面，然后这个 log file 呢是指定这个日志写到哪里。那么这里面这两个我们说大家你要注意的就是啊，如果这个目录没有的话啊，你要把它建出来，你要不建出来的话，你直接去启动的话它会失败啊，它会失败。 OK， 那么这 database 呢就是默认啊 Redis 里面有16个数据库，哎，编号呢是0到15啊，0到15。这个 slave of 呢，我们是讲到这个主从再给大家说啊。那么这是它里面基本的一些配置。然后呢，你点开这里，这里面呢我们有一个参考链接啊。这个参考链接上面呢有这个，哎，有这里啊，有这里有它的一个配置啊，它的一个安装，还有它的一个配置啊，还有它的一个配置。OK， 哎，它的配置文件里面，它这里面这个配置文件呢都给你有一个相应的注释啊，哎，给你有一个说明。那么你可以呢去看一下啊，可以去看一下。OK。那么这一部分呢就是我们给大家说的这个配置啊。